带去读唐诗。蜀道难，作者李白。诗是诗，为何故在蜀道之难，难以上青天。蚕丛及西湖，开国好梦前。历来48000岁，不离晋塞同情焉。西东太白有鸟道，可以行绝五味殿。北平山吹壮士死，连续天梯色赞上古年。上有陆良绘日之高标，下有长坡激节之回川。黄河之水尚不得过，宛有玉都愁盘桓。青年好盘盘，北部纠结迎炎乱。文参历经两协色，以手无应做重担。问君西有何时还？唯独3言不可攀。但见飞鸟好歌舞，雄飞楚将绕林间。又闻此归啼夜月，求空山。蜀道之难，难以上青天。树林听死凋枝眼，连峰去天不能足，故松倒挂已作癖。回川独流清泉回，凭来转色万红雷。险也如此，请你弯道之人，何为何来哉？剑骨经营离翠微，一夫当关，万夫不开。所守血灰心，化为龙以才。雕颦明火，色颦中霞，磨牙混血，杀人如麻。阴成随魂落，不如做还家。蜀道之难，难以上青天。侧身西望上自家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还有文采。读诗快乐哦！